往前做。好，这边帮我唱第二部是。对啊。好，good。还有那个明明事件。好好好。那我们看一下莲花灯。莲花灯就有分二部的和声的部分嘛，哈。那一样就是大家待会要稍微互相听一下哈，尤其是在和声的部分，啊。那一样，我们就是先走一次，然后看哪里有问题，我们再来做修正，这样子哈。然后记得，开始就是现在开始啊，就是应该不是说现在开始，就是以后你练唱，不论每一次练唱你学到什么东西，然后你接下来开始唱的时候，你就要想办法把你刚刚练唱的东西想办法用进来，能想多少就用多少。当然还是会有些会漏掉啦，那是一定的。但慢慢你开始习惯在唱歌的时候能够想用一些方法的时候，你声音就会做一些改变，好，才不会发声都发得很漂亮，然后但唱歌的时候就全部都没有，这样会很可惜哈。好，来。总有一天你会远走高飞。
好，其实前面头几句都还不错。好，然后先看第15小节，那个我是不是很低？对不对？好，那前面那个我是拉，后面那个我是低音拉，是不是差一个8度？所以它也是一样，它往下跳了很远，对不对？所以你要把下面那一句的我往上拎，然后轻轻的唱出来，因为它是句头嘛，所以你也不需要把它唱得很强。好，所以你不需要在那个地方用太多力，不要往下坠哈。所以，都希望我要放在一样的，因为都在讲同一个人嘛，好，所以你要把它拎起来一样。希望我是莲花，你要想象这2个我其实是唱一样的东西，好，就不要把后面那个我唱太不要。喜欢我，反正一上天堂，然后同音就摔下来，啊，记得把后面的高音拎起来一点。我是莲花，而且比较符合后面的莲花的那个形象啊，那个我才会唱得太雄壮，对不对？那个莲花会就比较没有那种莲花的样子，哈。好，来，还有一个21小节。假如你期望光明一样，那个期望光明那个望，对不对？好，它刚好在最高音，然后呢，大家就会又是4声，所以大家会在那个望上面特别加力，好，就会听到那个假如你期望光明啊，期望光明，把那个望稍微缩小一点点。我们说过，你的旗已经上去，对不对？望只要抬个屁股就过去了嘛。好，所以不要在那个地方再加一个力道哈。然后就请你也是一样，那个就那个字不要就请就不要就请你可以吗？重要是请那个字，就请你哈。假如期望光明，就请你，可以吗？对，就请你，你们会就请你，可以吗？好，那个就请你的感觉哈，所以稍微的恭敬一点的感觉。好，这样拜托人家对吧？拿手短，吃人嘴软。好，就请你，这还稍微的那个请一下哈。好，来，我们前面再走一次哈。先把这边的先解小问题，这个小问题，然后对，然后那个，待会我们再解决和声的问题，先解决这个地方哈。来北三，直接来哦。我要从何散起？我要从何走高山？不要有中音哦。我要从无走到尽。很好。所有。抽，个，非常好。假如你看快绕完了，对，咬字给它过去。就请你加添有劳。假如你期望光明，很好。就请。都是那个拍子问题，大家都知，就是你有时候已经想到已经来不及，嘴巴已经先唱完那个节奏了哈，所以这边一定要先想啊。所以你们翻，如果到时候会应该是背谱嘛，对不对？哦，背谱，所以大家这一段一定要先想到。哦，下一句是平均拍，哦，没有切分哦。来，我们从前面那一句接过来，顺便练一下和声哦。来，大家那个假如你期望光明那个地方。现在已经背谱，对不对？来把谱放下，然后啊，两只手哈，一只放这样子哈，然后把你的靠近弯一点点，然后听自己的声音，好，这样可以听到自己的声音比较大声，对不对？然后另外一只手哈反着去听别人的声音，所以一正一反哦。
哦，待会要想办法去听到别人声音，然后自己的声音要合上去哦。好，来试试看，我们从假如，来1、2，来1、2，吸。假如你希望我明，很好。就请你过护着我，可以吗？这样第二步你们的声音才会跟他们比较合，要不然你们常常很怕被第一步拉走，你们就拼命的啊哈哈唱得很大声，好，然后可是其实合唱你的和声要唱准，其实是你要多听以外，你要知道这两个合起来是什么样的感觉，你才知道我要唱什么样的音色，会合起来比较好听。好，互相就是配合一下，那个声音就会不一样。好，再做一次。然后我们就唱，如果没有大问题，我们就继续下一句了，就接着唱下去。对，可以尽量多听。好，然后整齐出来哈，1、2，吸。假如你希望我明，就请你过护着我。大家很习惯就是都护着我，然后好漂亮，好漂亮。哎，下一句什么都忘记了。是因为歌词不确定。对，我觉得也是因为大家都会很想混到下面的歌词，跟第二段歌词有点，对不对？所以都会有点不确定。好，那我们再唱一次，记得大家都知道大家都知道哦。所以想一下歌词啊，一样。假如你期望光明，3、2，吸。假如你希望我明，3、4，就请你过护着我。2、3、4，大家都知道我的美，大家知道我生长在水。好，来这句小姐，生长在水这个地方这个这个东西要再多一点，要不然生跟长，那个长会变成4声哦，就会变成生长。好，就对。大家知道我生长在水根，大家知道我生长在水根，生长在水，会不一样哦。好，不要给它一个重音，就是柔柔的过去。然后上次有讲过哦，大家都知道我的美，我们的美要，对不对？大家知道我的美，大家都知道就不用再展现出来，对不对？就是温柔婉约就好了哈。所以这边要做渐弱哈。来，大家都，我们就是先从那个，大家都知道我的美，可以到3、4。大家都知道我的美，大家知道我生长在水。说过了，和声不论是和声或是长一开始的音，一定要先到了，确定和声准了，再拉大声。不要我盼望就出来了哈。再次一样听一下哦，3、2，就从我盼望，3、2、3，吸。我盼望下坡地的很好。像蜡烛光一样慢慢照出来。这是人间真善美，可以洗涤自己的罪。我为你掉泪水，总有一天。走高飞，不要远奏高飞哦。好，所以这个走不可以有一样，就是大家习惯就是会只要是高音的地方，大家喜欢加重音。
可是有时候重音要加的刚刚好，不要加太多哈。这总有一天你会远走高飞，不要远走高飞，就变成远就揍人了哈。好，来再一次，前面那个点起了我这个地方哈，说过了，小声开始，然后你要像那个你们我们都常常点蜡烛，对不对？蜡烛这样那个烛芯这样点上去的时候，那火都小小的，然后慢慢才烧起来，然后才亮出来，对不对？所以这个地方就是你要想象，你就是那个蜡烛被点燃的感觉，所以是点起了我，那光芒才慢慢出来。好，所以要由小到大哈。好，我们就从总有一天来3、4。总有一天你会远走高飞，就飞走了。总有一天离开千山万水，准备好，听。你会永远的不见。可以再听多一点哦。你需要我的跟随，这是光明的世界。声音太浅哦。可以对抗黑暗，肯定一点。生活中的莲花种子，从来不虚伪。好，来，我们从那个真佛宗这边来一次。好，你一样，为什么这边要再听一次？因为它咬字不一样了。那你可能有些刚刚前面会听那个咬字有稍微调一下的时候就好合在一起，但这边又是新的咬字，歌词不一样。虽然一样的音高，但歌词不一样，那你不能做同样事情，因为不同的母音啊，不同的咬字啊，会让你的声音位置也不一样。好，所以要再互相瞧一下。我们从真佛宗开始哦，不是，我们从前面49页，这是光明的世界。好，这边其实刚刚齐唱的时候音色已经有点不太一样，然后气要再稀深一点。好，气稀深一点哦。这是光明哦。这是光，3、2、3、4。这是光。好，谢谢。那个这啊，太多，有点想倒 V 那个啊，想啊，混一个小小的啊在里面。这是不要就下去了哈，舌根就僵硬了。来想啊，把它撑起来，感觉你牙齿里面有一个东西把它撑起来。3、4。这是光明的世界，可以对抗黑暗。真佛中的莲花种子，从来不虚伪。对，所以最后一个音是虚位的那个位是刚好大家都是哆，对不对？所以一定要在同一个音高上哦。如果唱回来，有人不在同一个音高，譬如说有人位置带低啊，或者有人唱，那就会很糗哈。所以你在中间那个从来不虚伪，那每一个音就要对在一起，好，刚刚好，最后是一样高的。然后刚刚第二步哈好很多，那比较容易就是第二步，因为你是真佛宗，因为你是往下。那所以你们刚刚好几次那个钟都会直接砰冲出来，好，然后但是你们要学着第二步第一步把它放高，真佛宗再出来，点到再拉，可以吗？好，我们从真佛宗再来一次哦，来，真1、2、3、4。真佛中的莲花种子。来，你们自己唱一次那个。要上去哦，就钟出来了，3、4。真佛中。好，再次那个真佛也是一样，佛就要先立起来了。你的真也是想啊多一点，把那个撑起来。真佛，不要就盖起来，3、4。
啊，这个比较好。然后小心子也改。莲花童子，莲花童子。好，你们自己听得出来音色有差别吗？好，第一步应该比较听，因为在唱的人可能都听不太出来。那旁边的人，你可以帮忙听一下，看看他是不是真的做这样子哦。来，再自己唱一次，3、4。神佛中的莲花童子，从来不虚伪。对，那个字可以再松一点，可以再好一点，就不用咬字咬那么清楚。来，加上你们哦，3、真3、4。神佛中的莲花童子，从来不虚伪。接下去，好，跳过，来，直接从后面，总有一天，3、4。总有一天，你会远走高飞。一样的问题哦，一样哦。总有一天，你看千山万水。不要被节奏打乱了你的气息。你会永远的我的味道再高一点。来，听一下，听一下。你需要我的跟随。这是光明的世界。这边可以勇敢一点。可以对抗黑暗。顺着撑起来。神佛中的莲花童子，从来不虚伪。小声。从来不虚伪。然后休息来就肯定了。从来不虚伪。那男生可以帮忙补个收。从来不虚伪，或是如果你是唱第二部，从来不虚伪，嗦哆咪咪瑞咪嗦，不虚伪，就是补一个嗦，中间嗦，中间嗦喂，可以吗？来，因为现在男生帮忙唱第二部嘛，哈，你们就唱。从来不虚伪，可以吗？可以吧？男生唱一次，3、4。从来不虚伪，Good，就这样子，可以吗？就只有最后一个音不一样。好，然后刚才讲一下哈，记得和声，我们每一句的和声哈，像那个后面都是总有一天，你看到没有？好，你会那个音刚好分和声，前面的你是一起唱，对不对？但是会分开之后，第二步常常都会出来，然后偏低，都太低了。来，我们从你会这边，跟真佛宗的那个宗的道理一样，你要先撑起来，然后不用唱大声，先点到再走。好，3。直接来哦，你3拍，1、2、3。你会永远的不见。好，谢谢。加第一步帮忙啊，1、2、3。你会永远的不见。好，第二步好很多。那第一步那个会不好唱，对不对？那你的 A 啊，可以想 R 一点点，不用真的会拉太开。鱼嘴巴记得吗？你会就好，不要你会，不要拉宽的3。第一步来，1、2、7。好，来，你前面的1呀，就要先准备好你的口型。你会，不要你就收不回来了，你就只有那个缝哈，你要知道水库。或是那个地上有缝哦，它只要一裂开，它只会越裂越大，懂吗？所以你都不可以让它有机会裂开，就你会
不要你就一直往旁边，然后3、4。对，你要感觉就是嘴巴这样，就那个与嘴巴的呼吸有没有？你会永远的不见，这样就可以了。3、4。好，那现在这个地方没有送到很高，嘴巴对了，但是气在送高，嘴巴是这边哦，那气是从这边上去哦。3、4。很好，来加上你们，你会3、4。因为你们的那个音刚好就往下，他们刚才在高音，所以他们会立起来，好，然后第一步你们的底，我说过那个底不重要，对不对？所以你不要你会永远的，哦，你会永远的不见，只要舌头顶上去一下就好了，就是撑杆跳那个屁股抬一下就过去了。它没有很强音，好，只有顺一下就过去了。3，两步一起来，3、2、1。你会永远的不见。好，然后在会的地方，到了会合完之后拉长，后面就做一点渐强哦。那3、1、2、3。你会永远的不见。很好，继续。气要细深一点，不要在齐唱有安全感的时候就随便唱，不行哦。3、4。这是光阴的世界，可以对抗黑暗。刚刚做的。第一步的那个微哈，再唱不要这么早收1，你只要轻轻的唱就好了。来，我们唱最后一句，第一步来就好了。3、4。从来就到前面，从来这个地方放弃了 ，check 3、4。从来不许想啊，你要想，从来不许问，然后下巴上来，3、4，松气放掉，这样其实比较好唱，声音会比较不会那么扁，可以吗？好，然后加上第二步，然后第二步你们的咪很好。